你们有好好欣赏过京都车站吗？这里是前站的入口，整体的挑高建筑，给人一种大又壮观的感觉。这里是月台进出口，月台出站后，可以直接从这里下去逛街。地下街很多商品、美食，小心逛到迷路。这个电视墙用漫画呈现京都之美。这里过去可以到后站。你可以走到这个角落拍京都塔，不过注意不要挡在路口。手扶梯往上有一个灯光投影秀，继续往上。太晚上来了，已经结束变换灯光秀。继续往上可以看夜景。出车站后再拍一次京都塔，会是另一种美。下次有到京都车站记得逛逛。那么下次再见了。